大家好，今天来山上捡红菇。昨天我们村里面一个老乡啊，在山上捡这种红菇，一天就捡了2000块钱啊，非常的羡慕他。今天我们又来这座山上找一下啊，看一下能不能捡一点回去，拿到来晒这个红菇干啊。走吧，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来找的这一种红菇啊，这个长在这个泥里面啊，在这个斜坡上面，哇塞，长得非常的有个性，这一个啊，把它拨过来看一下，特别特别的漂亮，这个，哇，它是从这边往下长的啊，这个很漂亮，哇，把它拔下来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种1000块钱一斤的红菇是什么样子的，哇，很漂亮，漂亮，这个刚刚长出来可能没多久啊，现在我们山上，我们这里特别多的老乡来山上采摘这个，人家他们都是半夜的时候1-2点钟就开始上山上来寻找这种红菇，因为它卖的非常贵啊，他们有的人一天下来能够捡个几千块钱，2-3千块钱都能捡得到啊，非常的羡慕他们。远远的看，在这个下面有几个啊，然后我扒开树叶看一下啊，哇塞，在这树叶下面有好几朵啊，都是刚刚冒出来的，哇，这个已经可能是这个泥巴太硬了啊，烂掉了，这里这个扒开树叶啊，这特别多啊，因为它这种都是盖在这个树叶子下面，看一下这里一个也刚刚长出来的，这个就是烂掉了，非常的可惜，可能是这个泥巴太硬了啊，看能不能摘得到这头，烂掉了，哇塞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，一走到这个位置啊，发现这里一大堆一大堆，特别特别多啊，哇塞哇塞哇塞，哇，今天真的运气爆棚了啊，好多啊，又大的，哇，超级漂亮啊，哇塞，都不知道怎么摘了，太多了，在这个位置又发现了好几朵大的，哇，哎呦，这一朵又被咬烂了一点，很多都被虫子咬烂了，太可惜了，这个都断掉了，哇，看一下我的篮子又已经摘满了啊，看一下我身上这里还有很多这种白色的啊，这种不知道什么菇啊，然后我在那里刚刚一堆的地方5分钟都不到啊，全部捡起来就捡了满满一大篮啊，像这种红菇啊，我们摘到之后回去一定要给家里的懂行一点的人给他们挑一下啊，因为这种红菇很多品种，然后很多有假的，假的那种千万不能摘的，我们也不是特别懂啊，所以说回去一定要给他们看一下，好吧，这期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我们要回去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